去台北。我听说有帅哥，最好吃的牛肉飞机餐。好像我们家也有。脑袋应该是有点问题。这边有东西。Feels a little like a coffee when you're waking up at 2. It's a silky milk chocolate on a Sunday afternoon. It's a little like a rocket on its way up to the moon. It's a lot like you. 我们准备登机去台北了，这是我们第一次去台湾，然后这一次很荣幸可以跟华航合作，所以非常期待这一次的飞行旅程。然后我们这一次的路线会是，我先去台北7天，然后去香港3天2夜，然后再回去台北，然后就回家。所以然后每一次都是乘搭华航，所以非常期待。那我们台北见吧，出发去台北喽！好开心哦！拜拜，台北见，拜拜。台北见。好啦，旅途愉快，好吧，好，先这样吧，拜拜。谢谢你，谢谢。谢谢。看起来还不错哦。香笨笨的，我想要那个米饭，牛肉焗米饭，然后你点意大利面。哇塞，还有这种软性饮料，然后它是跟梧桐号合作的哎，我是老实人啊，所以我要喝老实人蜜桃红茶气泡饮。我也要。那好吧，我们就试一下，非常期待耶！送鸡肉意大利面，小心烫哦。谢谢。谢谢。这是我们的早餐，我点的是牛肉子米饭，然后还有鲜虾沙拉、水果饼干，然后还有这个巧克力是我喜欢的 sea salt， 还有 caramel， 是鸡肉意大利面，然后其他的就都是一样的。都一样。华航跟同号合作的红茶气泡水也好喝，我们开动吧！觉得我这个牛肉超级好吃，你快点来试一下，比你的意大利面要好吃。什么？是不是很好吃？牛肉很香很嫩，很好吃。我觉得它的那个调味超级好，而且它煮得很嫩。我建议大家来做的话，就吃这个牛肉。牛肉的话就很香很嫩，而且也是我吃过最好吃的牛肉飞机餐。早餐吃的是法式吐司，还有煎蛋，然后还有 asparagus。那我这边是鸭粥croissant 水果，还有 yogurt。好吃吗？这个鸭粥里面有冬菇，还有咸蛋，然后这里还有皮蛋，非常好喝。各位贵宾，欢迎抵达台湾桃园国际机场。拜拜。谢谢。再见，拜拜，谢谢。帅哥好，谢谢。喂，你说什么？刚刚我姐说有帅哥。真的吗？他怎么说？哦，帅哥。真的吗？赞哦！看来你在台湾很受欢迎。有可能。嗨，到台北了！耶！今天好像是25度，所以应该还不是太热。我要脱衣服，你看我穿什么？还要穿一个 jacket。穿了吗？耶，开心！其实也没有很累，我觉得。而且我的脚竟然不肿，通常如果长途飞机的话，我脚会很肿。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一次就不肿。抽奖，好像是有这个中奖。没有。好，我没有，到你哦。没有。
现在去买悠游卡。悠游卡买到了，现在出发去机场，不去饭店。为什么？现在去饭店，然后大概是35分钟的路程。换100年，放100年了，就是每3个月啦3个月哦，换一次啦，换一次哦，就是全关掉哈，对，可以换100年的，可以换100年了啊，这么多东西啊！对，你以前早期从大陆那个蒋介石能带回来，能搬走，连黄金的金条都能搬。现在去买咖啡，因为酒店的房间还没有 ready， 所以就先去买杯咖啡喝。有点晕啊。我觉得我现在有点 jet lag， 然后我觉得我们现在住这一区还蛮小资的，还蛮可爱的。嗨。这里还有卖一些周边，很可爱。你就插卡在这里，不然没有灯。我真的是很少这个住酒店，我是乡巴佬。哎，这里，OK， 好。我觉得挺干净的，就很 cozy。这个房间有 balcony。就这样喽。猜猜我们现在去哪里？待会就知道了。今天那边会很多人，因为今天是妈祖的文化节。这是我高中同学。这款是夜市。哎呦。我想是20%。OK。台北人大部分是喝微糖或无糖，在台湾越南他们吃越甜。这个还不错，有点像新加坡的酸甘水。哇，这个很香哎。好香好香。方家鸡肉饭是我一个 follower 推荐我来吃的。这是鸡肉饭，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好吃。好吃啊！我要试一下。它麻油味很香。我建议你们就是试一口这样子。好，这个是麻油鸡吗？麻油鸡。这是干麻油双腰，麻油煎荷包蛋，麻油煎，可以，全是麻油。麻油面线。香麻油味，而且它不会咸，它就很香。
要吃吗？要把它咬断这样子，很嫩的。我们要的是椒盐鱿鱼。花生麻薯饼。我很喜欢。茶。哇，真的是，如果泰国可以吃这个。赞。没有。没有紫色。好吃。没有紫色的。就不能吃啊？能吃。哦 OK。今天最佳。现在是早上7点，然后我们已经睡不着了，然后来到饭店的餐厅吃早餐。我叫了一个 hash brown， 还有 omelet。我的就是很清淡，但是是好吃的，因为今天晚上要吃好吃的烤肉。因为我想试一下这个陪我买的。这个怎么这么像黑的碟子？好像我们家也有。对。这个绿好美。去报餐点哦。最里面这位是后位座。我来帮我站位置，就跟101一样啊，我只去过一次。谁？这里有光起来吧，还够。好吃。麻辣锅那个汤是可以喝的。我觉得他脑袋应该是有点问题，我建议他回回家以后要去看一下医生，看一下脑科医生。他很健康。除了工作以外的都很健康。阿兹海默症，手会开始虚，就是很随意。因为他工作已经用了他全部的脑容量。那我们等一下可以搭配2种配料，一个的话是 wasabi 绿色的，然后另外一个是蒜片。我帮你们铺菜，这个就比较没那么油。很软的感觉。谢谢你们。
快点啊 Hello， Day 3，楼下猫猫雨，现在准备去吃早餐，但是已经快中午的时间了，希望赶得及吃 brunch。吃 brunch。早讲关闭，yours policy。不管睡得多晚，起得多晚，才知没有人在这里欢迎光临你。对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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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要一个厚饼夹油条，厚饼夹油条，薄蛋夹油条，咸饼，甜豆浆，还有米浆。那太好吃了，停不下来。这个没有葱，但是这里面有芝麻。我也觉得那个比较好吃。这油条很脆，香。哦，这很香哎。全部都好。那你觉得米浆好喝还是豆浆？豆浆很好。我其实不是喜欢喝豆浆，因为我会怕它有很渣，但是它没有渣。他说他要去一个地方，然后他就来了这个电器城。新的大江 Pocket 3， OK， 非常方便，好，看到方便很清楚，哎，清楚，应该可以这样转过来。而且不会社恐。对啊，小小的这个。对，社恐人士比较适合。他已经在这里玩弄了很久，我觉得他会买。买吧。买一个这个回去，他应该会吓死。吓死他了！这是 Corgi， 我觉得很有趣哎。难度3分。谁折啊？我折啊。我肯定不会折。在这里了。这个是很像冰淇淋的，不是？它叫冰，它是有那种杏。是这里快融化了。哎，你有拍这个吗？拍的好看吗？应该好看吧？应该好看吧。我随便拍。哎，那你们的合照是谁帮你们拍的？朋友啊，三脚架。拍。我们的 best friend。这么厉害？那你平常照片不会有那个三脚架拍的？哦，不会，都是我。你这三脚架也太厉害了吧！
节使用做的就是有气泡的，那又上面有啥？它的处理会什么样？它就记。它是长得像蛋，但不是蛋。便鱼去做，我们是用干的鱿鱼。这道是我最爱的。然后如果所以我们在做像锌跟酒都不会加那个，每天使用到3奈标注虾皮，所以这个的话，它是扬州炒饭，也有些有点口感，越来越苦瓜，那这就是甜的第一道。